哇，今天天气不错啊，这种天气的话适合跑大单了，兄弟们。先领个奖励32块，今天也是2单啊，32块钱。喂，货拉拉提醒你，请在2021年8月17日21点02分31秒前上传车贴。Hello， 你们好啊，我是小春啊。刚刚那个车贴的事情，货拉拉都给我打电话了，他不打电话我都忘了。那现在咱们先出车第一件事情啊，先把车贴给上传了先。这次的要求要写这个 PQY 啊，也写好了，现在下去拍照，开始上传。这也是200块钱啊，这个月第一次被抽查啊，上传成功，开始听单。这次的抽查的话，是我8月份第一次被查到的。你们8月份被查几次了？可以在评论区里面交流一下啊。然后今天的任务也很简单，就要跑2单啊，因为它有那个32块钱的奖励，加上我那会员到期了，本来想买那个699的，结果发现我钱包的钱不够了啊。那咱们就先干1单起步价，把钱干到了，再买一个超级会员。今天第1单开单了啊，拉的是一车这种家具来的，这2个大的是沙发，搞完了，100多块的，本月份最大的1单，关门。这票货正好是直接送到我老家那边的，送到东海那边去了，所以说是比较爽的，因为到时候回家的话就可以直接在家吃饭了。今天又可以省了一个午饭的钱了啊 ！OK， 现在开始送货，出发。终于送到地方了，已经12点了，送到我们这边的一个东简镇了，在后面卸货了。这旁边是个酒店，等它卸货吧，应该也很快的，东西也不是很多，我看到有3、4个人在后面。回家蹭了一顿饭啊，然后现在已经回到市区里面等单了。我发现没有买会员的话，接的都是大单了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刚刚我又接了一个140多块钱的单，不过他要求装2吨的，我不想装那么重，然后就装不了它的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一单，就是这一单啊，2点27分刚刚开始接的，这一单是134块钱的。我今天上午干的那一单的话，也是150块钱的这么一张单，这是我8月份以来干的最大的一单了，150块钱。而且这一单的话，是我会员到期之后才干到的，而且我8月份干的单的话，基本都没有一单是超过90块钱的，所以这个时候让我更加的犹豫了，又不要再买会员了。开始干活了啊！今天的第2单280块钱的，拉的是这么一个发动机，现在车已经到在这个位置了，估计一会儿用那个东西直接吊上去，很快的啊！定了啊，就2个这种发动机啊，用绳子固定了一下，因为我下面是忍不住干，怕它滑。现在开始拍照送货去了，开始卸货了，来到了海边。这个发动机应该是船上的这种发动机啊，你看这里停了很多船在这个位置。人多力量大，马上直接滑下来了。看一下他们怎么搞的。这一单算是卸完了啊，等一下他那边又过来给钱给我，因为他是到付的，一共是280块钱，然后运公里的话是有跑了将近100公里吧，然后平均下来才2.8块1公里，这就是我们这边的一个行情啊。给你们讲一下啊，今天我是没有买会员的，但是扣信息费的话，这一单要扣42块钱。然后今天上午我跑了一个150，这一单就一个280，加起来的话就有400多块钱了。这是我这个月跑最多的流水的一次了。你们说是买会员的问题呢，还是说不买会员的问题啊？现在搞得我都不想买会员了。之前买会员都没有一天是超过100块钱的。这种情况下，你们是觉得买会员划算，还是说继续再等一等？最后给你们欣赏一下这边的大海，然后我又要开始放空100公里回去了啊！拜拜，明天见。